姜母蟹，吃宝宝之前再吃一个，倒上汤，太满足了。去掉后签，哎呀，我的小汤，开盖，去掉两段蟹腮，然后呢，蟹心太寒不要吃。嗯，好吃。嗯，但就有点没化开，抠个蟹盖，去掉蟹味，这是蟹味，这上面也有蟹心，刚刚那个螃蟹蟹心去掉，抠两把蟹盖，另一把蟹盖，嗯。